装编辑，又到了我们的时间了。我是阿编，我是米编。我们今天要介绍给大家是运动风的单品，然后是我们要把它当成运动时尚的感觉。小火龙它的色系就是橘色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就会挑一套橘色的，我会帮它搭橘色，你看橘红色。小智来了，小智的穿搭。嗨，是小智。这裤子超可爱的哎。真的，穿起来超不嘻哈的，其实不嘻哈。我觉得它穿起来很没有，就是运动的感觉，还蛮时髦的。小火龙，就决定是你了。其实上班这样穿还蛮正式的。它的鞋子也是橘色系的，而且我发现这颜色其实蛮衬肤色的。对啊。这边还有一些小细节，就是今年夏天流行的小碎花。这个地方还蛮就是你的副乳不会跑出来，我觉得蛮好的。猜猜看它是什么角色？快点，给你们五秒钟。八大湖，八大湖。我们也是取它里面的色系，对，色就对了。因为我们大家觉得，如果只是就是一块一块这样，就有点无趣。无趣。这样是比较好。这一件非常好看，因为它很凉就算了，然后它这边是这样子，散状的，有点小鱼尾裙。好的，就决定是你了。它的粉红色有点层次感，因为你看这个是就是它是跟鞋子一样是粉，然后这边又是缎面，我觉得外套整个超加分。就决定是你了，出来吧。今年上面要有的条纹，然后我们是用蓝色去组合的，就是用今年流行的喇叭裤去做蓝色的颜色，然后还有鞋子也是用蓝色的，然后我们给大家看个背面吧。来，转一圈。你看背面，人家睡衣的材质超好看的，舒服啊，皮卡丘。为什么觉得它是皮卡丘？因为就全身黄嘛，然后再配一个，刚刚还好有人点醒我们那个耳朵这边黑黑的，配一个黑帽子，也是黄。棒棒！这样拍起来好可爱哦。对啊，好呀，今天就差不多了，对不对？差不多哎。好了，那就今天先这样喽。好了，皮卡丘跟你们 say bye 喽。拜拜。